肉的鹅堡肉，肉质特别细嫩。天天说我们吃海鲜的都是土豪哥姐，在我们海鲜啊海边吃海鲜就相当于吃白菜。你还别不信，来，你不信的话我给你介绍一下，你看俺们家的海鲜实不实惠就完了。两包啊章鱼须每包半斤装，两包啊青网肉每包半斤装，再给你放上三包大个无沙带黄的扇贝肉每包200克，还有啊两包无沙花甲肉每一包也是半斤装的。还有哥姐别急，再给你放上啊三包对口鱿鱼脖每包400克，那啥给老弟点个小爱心，来我再给哥姐送上两只澳鲍鲡，就是满满一大箱14包海鲜只要2.9，你说实不实惠哥姐。